在河源出差，博仔菜是我最喜欢的选择。限定级上品种繁多，物美价廉，有菜有汤有饭，仪式感十足。丰原县丽江路的这一家核心美食，用心做到了物美价廉，感觉很好。这个小吴一起的哈，一起。那个梅菜跟肉饼，梅菜肉饼，那个蛋糕，蛋饺。这个菜干。这个是菜干，很好吃的。菜干，啊，对，菜干，那个肉丸不要。河鱼要不要？河鱼。河鱼不要，够了。一样哪一种啊？三种啊？三种不要一样的。这点餐场面是不是感觉很过瘾？同类型的餐食，还有大家比较熟悉的湖南浏阳蒸菜，我在长沙也经常帮衬，花费无几，能吃得很舒服。作为广东人，我更喜欢河源的博仔菜，除了口味，河源的客家博仔汤实在是做得好，口味非常棒，在广东也算很突出，希望可以早日推广到全省。蒸全猪汤有瘦肉肥肉猪杂，非常鲜浓，葱花可解腻。全猪苦瓜黄豆汤，甘鲜可口，夏日靓汤。全猪灯芯炒汤，清热利尿，也很适合夏天喝。菜式有客家酿豆腐、猪油渣、菜干包推荐。酿苦瓜不用介绍，梅菜蒸肉饼我很喜欢，还有蛋饺都好吃。五个菜四波饭三份汤，买单83元，物美价廉的天花板了。